主料面粉200克，辅料胡萝卜80克，大葱白10克，鸡蛋一个，水盐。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姜葱和胡萝卜切成细末，与面粉鸡蛋混合在一起，加盐与适量的水拌成面糊，平底锅刷少量油，放入一大勺面糊转匀，煎好后翻面，出锅后切块即可。烹饪技巧，还可以再在面糊中添加火腿肠、其他蔬菜，只要您喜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